的衣服，哦，等于说我两边都加油。这个球出手打到是在右外野方向的飞球直击，全力打枪。哇，这一次的对决大哥获胜啦，直接敲出了中右外野方向的二垒安打。嗯，最新的讯息这个传回来就说，如果是岳家的父母亲的话，他们会替主场的球队啊加油啊。哇，在今天真的就是大哥的主场，所以岳东华呢在那边，哦，跟二哥应该算是二弟的较量，敲出了一支深远的二垒安打。好不客气哦，直接拉上来，直袭在全垒打墙啊，反弹回来，相当深远啊。精准了哦，嗯，这个球出手，敲出安打了，在右外野方向落地。哇，今天江坤宇啊也是三支安打的表现，而且三次都打右半边。这边是敲出了个人本场比赛第三支的安打，猛打赏，然后现在形成一三垒上有人。我打得太强劲了啊！一个弹跳就进入到左右外野的一个手套里面了。哦，但对于岳东华来讲是不能冒险。嗯。今天两边呢都敲出了十支安打以上，富邦悍将有十支，啊，中坚兄弟呢目前有十二支。这支安打呢也把岳东华送到了得分的大门口。今天包括李胜玉，另外还有江坤宇啊，都是猛打赏的表现。王文成当然今天有安打了。对，今天基本上全员都有安打，但是就一个，詹子贤比较可惜一点。四个打出里面是挂蛋，疯狂之夜必有寂寞之人，所以詹皇比较闷血，詹皇只有他独醉。那球队赢球比较重要。对，球队赢球比较重要。但选手每一场都想要一个好的一个打击表现。嗯。但没有办法去达到这样的一个成绩的话，就要靠手背。他今天在第一局有手背的演出，没错，嗯，就一个出局数，就不同方式帮助球队。八局下半，现在轮到王威成。王威成今天呢，前面是四次的打击啊，有一支的安打，另外还有一次利用失误上。这个球出手，结果打到在游击方向，收球之后往二垒传，再往一垒这边传是 safe。一人出局的情况之下，果真呢，利用这个内野滚地球，添得了第五分。这就是蛮关键的一分哦。富邦悍将内野手想要去争取 double play 的一个机会哈，对，那威成还是有速度啊。我再来看一下。这个球基本上没有浪费太多时间了，的确，滑接接到之后，中间的转转顶多这一个弹跳稍微传的低一点，但即便没有弹跳，可能也来不及，来不及，因为第一个时间游击手在处理这个球也是不好接哦，嗯，是整个重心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西西，记得订阅中信兄弟官方 YouTube 频道，还有Twitch哦。